00161116，这线电话免付费专线，甲量较久的吼，线卡来服务。啊，掌声鼓励，咱甲量2声，听个歌调8233300，8233300，我波头加控诉哦。来，听这首南梦的《红红桥》。来，我的你第几班呢？小珍姐姐，哦，伊嘛有咧看哦。今夜灯火映暗淡，难忘的红红桥，像彼时冷酸酸，吹着阮目屎滴，心爱的迄个人。好放阮做入去，爱树的桥顶搭着无风雨。难忘的红红桥，谢谢，来感谢观众朋友掌声鼓励，真侪新朋友吼，谢谢。来，户口到名字啊吼，来谢谢，来人买马经吼，马经。嘿哦，马经父亲我去马经表演啊。有啊，一张就给你，谢谢给你加油落去啊！月色朦胧又照着难忘的红红桥，陪伴阮心空虚。徘徊着桥头边，来怀念彼当时，双人情意长美甜。爱树的桥顶搭着无风雨。谢谢。苗栗的钟老师，听名字在甲你叫，新店的李春杰。水流声隐隐心里，难忘的红红桥，像替阮来叫着，思念着你名字。到底你到何时，才要回来阮身边？爱树的桥顶搭着无风雨。谢谢。感谢咱满满的掌声吼，啊，还有阮的玉茹姐特别介绍阮的陆妈妈。